打气哦，大家有没有要去看校园演示？唉，来到了广州，我的鼻涕真的是非常的尴尬。没关系，他们近的人能看到。怎么会这样？鼻炎只会越来越严重，我要开始吃鼻炎药了。我去擤下鼻涕，再见大家。你还要纸巾吗？不要，我可以。我太跟我早上一样。哇，怎么会这样？哇，天呐，我到底是鼻炎还是感冒啊？感冒吧，你穿好少。但是别说你看我后面。今晚长命百岁，今晚长命百岁，今晚长命百岁。